常常会有客户问我说，要怎么做隔音会比较好？马克思今天整理出4个装潢时的隔音技巧，教你怎么样解决声音的问题。第一，窗户，很多人以为气密窗就有隔音，其实气密窗只是一般单层玻璃，隔音效果很有限。如果房间靠马路或人行道，建议直接换成双层胶合玻璃或真空玻璃的隔音窗，才能有效阻绝外部噪音。第二，如果你使用的是轻隔间墙，墙面外部一定要双面双层15mm的石膏板，加上9mm的细酸盖板，墙体里面一定要塞岩棉。第三，天花板和地板，上下楼层如果隔音差，尤其是老公寓，楼地板很薄，声音非常容易传导，建议在天花板加装隔音板，地面在铺设木地板或瓷砖之前加一层静音垫或隔音垫，降低楼上楼下的冲击声。第四，卧房门，很多人都不知道房间门很容易传导声音，装修时使用实心门或在门内增加隔音棉，门缝安装隔音条，门面下方再装个下降压条，这样门的隔音就非常好。收藏这支使用的影片，一定能解决声音的问题。